要让你看一个有趣的东西。等一下，海叔，是我不好，我不该不理你，不该敷衍你，不该把你推给别人。我保证我以后都不会再这么做了。海叔，我喜欢你，我真的喜欢你，我想跟你在一起，不管谁来阻止我，我都要跟你在一起。你说什么傻话呢？我觉得我对不起你，没有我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这是不是摘不下来了？一辈子都摘不下来了。我不觉得这是你们花园城的晦气，我觉得这是你啊。我把你这朵带刺的花戴在身上，怎么能算是委屈呢？虽然你总是刺我，但我心里欢喜。我愿意为了你留在这儿，一辈子都留在你身边。那你可不可以为了我，不要管坏？